命途多舛啊！今天晚上买了一个麻辣烤鸭，25块钱啊。买了3个花卷，4块5啊。今天早上出发的时候啊，还是决定去检查一下车辆，因为昨天拖底太多次了，而且现车的时候整个就拖底搁浅了，所以说还是要去看一下。喝一个，去看一个，去看一下啊。结果去看了以后呢，把车举起来以后，后桥那边钣金都变形了。然后呢，当时老板就说要换一个总成啊，我觉得有点贵啊，就没换。就让老板就用钣金重新钣了一下，焊了一下。脚踏板也都磕的，就是螺丝该松的松，该掉的掉了，摇摇晃晃的，也重新让他们加固了一下。这个倒是没啥问题，主要是问题出在后桥上面，钣金完了以后，去做了一个4轮定位啊，做完了，发现后轮一直都是异常的，无论怎么调不了。没办法，只能又到修理厂了，去找老板。老板刚开始意思是问题不大啊，你短时间跑的话，这个东西没啥影响啊。然后我觉得还是不太放心啊，毕竟我这后面走的都是山路啥的，是吧？老板说不行就再举起来再检查一下，然后又举起来了，啊，举起来以后就看见，然后上午没看见的一个地方也有很大的变形啊，也是后轮总成的地方，还是不想换啊，就跟老板商量说能不能就钣一下金，重新弄一下，但老板说2处的话，就说只能全部换掉，没办法。然后今天就在那儿就把车后边啊全卸了，轮子啥的全部卸了，因为它这个配件要明天早上才能到啊，到了以后再装，估计要中午了。喝一个，然后呢没办法，我就收拾，然后我就找了个地方，然后拿着我的东西我就开始往回走啊。万没想到啊，这个雨季啊，地上苔藓非常的多，直接给我摔了一跤。然后呢，我就想到一个事儿啊，就是我们之前不是说，当时我在建水搞旅游的那个老板说，不要走绿春线的219啊。然后呢，我没有听，就为了当时就是不愿意2个小时的路啊往回开。再绕一大圈啊，因为这个沉没成本嘛。然后呢，就拖底现车，然后现在维修，老板说那个后桥总成成本1160，工时500，4轮定位200，加起来呢就相当于1800多啊，不到2000块钱啊。然后我就跟老板砍价，砍到了1500啊。唉，扯远了，就是说。当时没听那个大哥的意见啊，没有绕开绿春线，吃了个大亏呀。学习了很多，但是这次我跟老板娘说我要去10层大山啊，顾名思义有10层，前面9层呢可以开车，最后1层大概步行1个多小时就可以到一城邻3国的一个界碑呀。就是说这个界碑是个3面界碑，相邻着我国、老挝、越南啊。老板说现在啊雨季，上面长满了苔藓啊，走路非常滑，就得万分小心啊，很容易摔倒。但是无论怎么说，我肯定是要去的嘛。
然后呢，出门就给我来了一下，就在苔藓上面摔了一跤。这个事情，我觉得不能算一件坏事啊。人没啥事儿，但是呢，学到了一课啊，就是说，到时候爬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苔藓啊，能慢就慢，不要快啊。本来我的整体行程里边是没有江城的啊，也是听那个搞旅游的大哥说的，才临时起意要来呀。这真的是千丝万缕的联系啊！今天就这样了，明天去取车，看能不能早一点赶到大山，明天就把大山给搞完了。这个地方呀，不能多待呀，感觉。